我的心仰望你，我的神啊，我素来依靠你，求你不要叫我羞愧，不要叫我的仇敌向我发胜，凡等待你的必不羞愧，我有那无故行奸诈的必要羞愧。耶和华呀，求你将你的道指示我，将你的路教训我，求你以你的真理引导我，教训我，因为你是我的神，我终日等候你。耶和华呀，求你纪念你的怜悯和慈爱，因为这是亘古以来常有的。求你不要纪念我幼年的过犯和我的罪孽。耶和华呀，求你以你的恩惠按你的慈爱纪念我。耶和华是善良正直的，所以他必指示罪人走正路，他必按公平引领谦卑人，将他的道教训他们。凡遵守他的约和他法度的人，耶和华都以慈爱诚实待他。诗篇21:1-10。接下来有请信望爱学习小组上前带领我们献唱诗歌。好，下面有请诗班上前带领我们献唱诗歌，让我们一起用诗歌赞美我们的神。平安夜第一节、第二节间奏第三节，你会的，我们邀请你一起唱。
请坐。